大家好，这里是报复研究局，我是高考作文差一点得了满分的二号研究员张公公。又到了高考季啊，在这里先祝各位参加高考同学可以旗开得胜。这两天呢，在网上刷到中国邮政送高考试卷的视频，十几辆绿色的中国邮政货车在路上呼啸，前后呢有武警跟随，全程护航。我上一次见到这个阵仗啊，还是在银行门口押运运钞车的时候。在这个视频评论区啊，甚至还有司机家属提到押运车全程不能熄火，毕竟他这次押运的呢是高考试卷，秘密程度啊，跟核弹的研究过程资料书是一个级别。你很难想象，在6月7日上午9点前，被持有高考专用车证、搭载 GPS 定位系统、被实时监控的车辆送到考场前，作为我国最高级别绝密级的国家秘密的高考试卷，为了防止自己被偷，有多努力。你可能会觉得没人偷得了高考卷，但他确实被偷过。在2003年，四川省南充市南部县南部中学高三年级文科班学生杨博，沉迷游戏，一心想成为一个勇者，搏一搏的时候，把多年查游戏攻略的能力都用在了搜集资料上。杨同学啊，在了解高考试卷运输流程和保密措施后，以咨询社会自考方面的信息为由，来到南部县教育局多次踩点，最终啊，偷高考试卷的雇佣者杨同学各种探索后，不仅发现了试卷保管室这个隐秘副本的6楼地址，研究明白可以切断声控报警器的电路图，还以长期翻墙出学校上网打副本的经验，翻进了南部县教育局大门，并顺着雨水管爬上了2楼阳台，凭借着杠杆原理啊，用毛巾撬了不锈钢的窗户，进入了保管高考试卷的保密室。过程之丝滑，基督山伯爵都不敢想。当然，当时能这么顺利，离不开玩忽职守的沉默帮凶，比如在深夜组团打牌，没有履行巡视义务的当年的南部县招生办副主任，再比如在值班室熟睡的招生办科员，以及某小学的教务处主任。在这些电影级别的巧合下，杨同学成功偷出了6份试卷，成就了建国以来唯一的高考试卷被盗案。有这能力啊，杨同学高考属实屈才了。而事实也证明了这一点，在2003年的当时，各地用的还是全国卷，虽然只是一个小县城的试卷被盗，一旦外泄，就是整个高考体系的地震。为了避免试题外泄呢，上面紧急切断了南部县对外的电话信号，最终还是启用了备用卷以防万一，结果这套备用卷的难度创下了历史新高，平均60的分数，让当年的考生哀鸿遍野。不夸张的说啊，已经是公公现在看不懂的程度了。你们猜换卷后杨同学考了多少分？在当年四川文科本科分数线只有433的时候，在换卷后杨同学凭借着自己的实力考了515分，堪称凭借实力入狱的典范。最终啊，杨同学被判了7年有期徒刑，一脚考进了市第一监狱。从此以后啊，高考试卷为了防止一人盗卷，全国连坐的事件发生。从2004年开始，部分省份开始实行自主命题，而且防止高考卷再次被偷，高考试卷保管相关规定由加强国家统一考试保密管理工作的通知，在2004年升级为国家教育考试考务安全保密工作规定，加入了各项细则规定。这下不仅杨同学，连命名老师、印刷厂员工等人员在参与高考试题制作过程中，都可以享受黄金顶级牢房待遇。从此啊，一人得道，鸡犬升天，有了高考版的答卷。在2003年高考卷被盗事件之后，为了能让高考试卷寿终正寝，关押他的地方从多加了几把锁的普通屋子，被改装成拥有5个红外探照器和2个24小时监控摄像头的豪华监控套餐。曾经被杨同学轻易打开的那种铁柜，也升级成了加厚防盗的设计。但你以为这就是高考试卷为了防止自己被盗做的全部努力了吗？其实呢，在被押到保险柜之前啊，从5月以来，作为国宝级存在的高考试卷就活在监控系统里，三防工作在这个系统紧锣密鼓的被筹备着。而在这个过程中，所有参与的人都要上交通讯设备，被全程监控。相信各位可以想象，对于近2个月没有手机电脑的封闭，不管是在哪里啊，都像是在坐牢。而关于高考试卷的相关话题下，甚至组团打水漂和麻将，成为解封后流行高考命题组织监狱风云里的热门项目。而高考卷的亲妈参与出题的老师也要经过严格的筛查，高三教师不行，有直系亲属当年参加高考的老师不行，那都得是有资深教学经验的大学教授、高中老师和学科的教学研究者才配当妈。而高考试卷诞生的出题地点一般都在省级以上的疗养院等偏僻地点，24小时由武警特警们全程照料，任何信号包括草纸、白纸都不能活着离开这片禁区。所有命题教师严格遵循3不原则：不能撰写点评高考题目的文章，不能对外宣传自己
自己曾是命题教师的身份，不能接受媒体采访。不只是出题老师啊，甚至是监考老师也要没收通讯工具进行封闭培训。脱离了亲妈温暖的怀抱之后，高考卷开始了在凶险社会的乘风破浪。首先等待他们的是印刷厂。这是一间什么样的印刷厂呢？在参与试卷印刷人的评论中，你可以看到这样对环境的描述：上交电子设备被蒙眼带到了与世隔绝的地方，全程武警一对一。根据重庆日报的报道，作为重庆唯一的中考、高考等试卷印制点的远大印务有限公司，每年5至7月都会有一批工人与外界隔离，封闭进行试卷印制工作。这些可以负责高考试卷印制的印刷厂，需要由国家保密局及各省、自治区、直辖市保密局审定，取得印刷经营许可证，满足上一个会计年度净资产不少于5000万人民币、自有产权或租赁生产经营场所建筑面积不少于5000平方米等条件。在获得了国家秘密载体复制许可证，许可范围一栏加注考试试卷类印制等字样，再通过教育局招标等形式确定，才有机会参与试卷印刷。而印刷厂在高考试卷印刷期间啊，也升级了安保措施，不仅窗户和楼外安装了铁丝防护网，连下水道和排水管等都会加装防护网。警察叔叔的24小时监控从来都不会爽约。根据2002年的教育部一份关于进一步加强国家统一考试保密管理工作的通知显示，经审查符合考试试卷印制保密条件的监狱印刷厂，可发给其限定许可范围的国家秘密载体复制许可证。合理猜测，高考试卷就是监狱级别的安保，在印刷好后，就由中国邮政和各省市区的警察挑起了试卷运输的工作。你可能会有疑问啊，说为什么是中国邮政呢？比起有20个大股东的顺丰、42个股东的中通，中国邮政是我国唯一的国企物流公司。不仅如此啊，卧薪尝胆的中国邮政在财政低迷的时候，将运输范围覆盖到乡镇及偏远山区。现在就连珠穆朗玛峰、太空站等地方都有中国邮政的网点，确保了你不管在哪儿，只要参加高考就能收到高考卷。不只是高考试卷，还有学校的录取通知书等国家许多重要的文件都由邮政来运输。所以啊，如果你有充足的好奇心，就会惊讶地发现，财富发布2021年世界500强排行榜，中国邮政排名第74位，利润均排名世界邮政企业第1位。建议啊，大家把致敬打在公屏上。在经过蜜蜂车的五花大绑、1v1情景的密切保护、24小时监控摄像头和红外探照器的重点关照后，每张带有绝密封条的试卷都在8:50开始之后的一刻，跃跃欲试地渴望着一个懂他的灵魂改变彼此的命运。此刻的你们可能已经结束了考试，出了考场，但高考试卷仍然没有机会舒缓地喘一口气，和这届的其他考卷谈笑风生。那全国甲卷是不是曹雪芹穿越回来都要复读啊？以及核酸检测间隔线到底要怎么设计？在成绩真正录入系统之前，高考试卷作为国宝般的存在，仍然要按照国家秘密级材料的标准被保护以及被管理。送走考卷的运送车和他们来的时候一样庄严，加装了追踪器，被各种字迹占据的试卷在被送回之前的每一刻都会在考试中心监控器的显示屏上缓慢移动。那些在显示屏上奔跑的每一帧画面都承载着1000多万学生和他们的家庭十几年的心血、青春和希望。在一考定终身的压力下，每张被安全送到目的地的考卷，他们战胜的不仅仅是意外和盗贼，更是资本和阶级为了破坏教育公平曾经筑起的高墙。